松鼠生活在橡树的树干上。蛇没有四肢，相比松鼠要重得多。它要如何才能爬上猎物的巢穴中呢？盾笔魁秀出了自己的独门秘籍。他毫不费力地爬上一根垂直的橡树树干，他腹部的鳞甲牢牢地贴附在老橡树的树皮上，让蝰蛇能垂直爬升。